但以理书所记载的内容发生在巴比伦第一次攻耶路撒冷之后，巴比伦人掠夺了耶路撒冷的城池和圣殿，并掳去了一批以色列人。这批以色列人中有4位大卫家族的王室成员，但以理之后被称为伯提沙撒，以及但以理的3位朋友沙德拉、米煞和亚伯尼哥。这卷书讲述了他们在侵略者的国家为了捍卫自己的信仰和希望所面临的挣扎与挑战。这卷书的结构十分简明，1至6章讲述了但以理与他的朋友们在巴比伦所经历的事情，7至12章则讲述了但以理对于未来的预言。但这个由2部分所构成的写作结构又因另一种结构特点显得更为有趣，也就是所用的语言。这本书的开头使用了希伯来文，就是以色列人的母语，但2至7章却用亚兰文写成，而在8至12章中，作者又换回了希伯来文。这个语言特点表明但以理书的2至7章这个整体，同时也强调了第2章与第7章对于理解其之后的章节的重要性。让我们言归正传，但以理书第1章介绍了这卷书上半部分的基础要点。但以理和他的朋友们都是通达各样学问、知识聪明、备具的年轻人，他们被带来治理在巴比伦的王宫里，但他们因为被要求按照巴比伦人的习俗饮食生活，而面临背弃犹太人的身份、违背犹太律法的压力，因此他们拒绝了这些要求，并选择忠于上帝的律法。而这样的选择给他们带来了危险，但上帝伸手搭救他们，他们最终被巴比伦提携重用。这些记载之后就开始了亚兰文的部分，你会发现这部分采用了相当有趣的对称式设计。第2章开头谈到巴比伦王做了一个梦，但只有但以理可以解释这个梦。这个梦的主要内容是关于一个由4种金属所铸造的巨大的人像，这人像象征了一系列的王国，而人像的头就是巴比伦。但之后一个非人手凿出来的石头打碎了这人像，那石头变成了一座大山，充满天下。这个梦是但以理书中众多具有象征意义的意象中的第一个，也引入了这些意象的基本故事构架。但以理说，这人像代表了继巴比伦之后的一系列的王国，这些国都将使上帝所创造的世界充满暴力，但有一天上帝的国将要来到，他要审判属世的列国，并要使这些狂妄的国降卑。上帝的国度与权柄将会使这个世界充满了他救赎的公义。这之后第3章讲述了但以理的3个朋友著名的火窑里的故事，他们拒绝向尼布甲尼撒王所立的金像俯伏敬拜，这金像就好像第2章中所描述的代表了王和他皇室的权柄。因此这3位朋友被控违例，并被扔进了烈火的窑中，但上帝从火窑中拯救了他们，他们获释并且被提升，而尼布甲尼撒王也承认了他们的神是真神。这之后有记载了关于2任巴比伦王的一对故事，父亲尼布甲尼撒王和他的儿子波沙撒王，他们都因他们的皇室权威而充满了骄傲，因此上帝通过异梦来警告他们，就如同在第2章中所记载的一样。而这些异象异梦只有但以理能够解释。他说2个王都应当在上帝的面前谦卑自己，而2个王都狂傲地拒绝了。结果尼布甲尼撒王被赶出，离开人群，成了野地的疯子。他在野地好像兽类一般与兽同居，但后来尼布甲尼撒在上帝面前谦卑，他重新成为了巴比伦王。这与他的儿子波沙撒王形成了对比。波沙撒王拒绝在上帝面前谦卑自己，于是他在当夜被杀。这2个故事结合了创世纪1至2和诗篇第8篇所描述的场景，人被描述成具有上帝的形象，上帝赐给人权柄，代表上帝管理田野的兽、空中的鸟，而上帝才是这个世界真正的王。但当人所建立的王国忘记了这一点时，他们开始背叛上帝，尊崇他们自己和他们的权力为神。他们开始失去上帝起初所造的样式，成为残忍暴力的兽类，终将面对上帝的审判。接下来我们就进入了第6章，这一章与第3章相对，这一次是但以理拒绝把王当神来敬拜，于是他遭到了控告和破坏，像他的朋友们一样被扔在了狮子坑中，但上帝救他脱离野兽的伤害，正如朋友们的经历一样。大流士王提升了但以理，并赞美但以理的神。接下来我们就到了第7章，也是但以理书的核心。但以理书中所有的主题在这里汇集。这一章记载了另一个梦，不过这次是但以理所做的梦。有趣的是，这一次但以理并不能解释这个梦，直到一位天使把这一切讲解给他听。但以理在梦中看见4个兽，一兽像狮子，一兽像熊，一兽像豹，背上有鸟的4个翅膀。这头3个兽都分别象征了
一个狂妄的王国，而最后一个兽是一个强大可怕的兽，代表了一个邪恶的帝国。这兽有很多角，在旧约中用来表征古代的王，这其中又长起一个特别的角，这个角象征了一位狂妄的王，他把自己置于上帝之上，并迫害上帝的百姓。这些属神的圣民被一位称为人子的形象所代表，这人子既代表了上帝的选民，又代表了从大卫族系出来的王。而突然之间，上帝就是被称作亘古常在者的那一位来到，并设立了他的宝座。他毁灭了那巨大的兽，并使人子驾着天云而来，坐在上帝的右边，得着各国的权柄和荣耀。现在我们可以回顾一下但以理书的前半部分是如何相互连接的。开始的3个在迫害中信守上帝的约和律法的故事，是要给在列国中遭受苦难的上帝的百姓希望，但他们的苦难乃是来自于人手所造的王国背叛了上帝，并成为了与兽类无异的暴力的泉源。因此这些异象劝勉上帝的百姓耐心等候他公义的审判，上帝终将来给他的圣民伸冤，并带着他的国降临。但这又引发了一个问题，上帝会在什么时候成就这些事呢？这就是但以理书最后的3个异象所探究的主题。第8章中，但以理又见一个新的异象，这异象关乎于第7章中所记载的最后2兽，但这一次他们的形象变成了一只公绵羊和一只公山羊。这只双小的公绵羊代表了米迪亚和波斯王，而公山羊则代表了希腊王。从这只公山羊头上又长出许多角来，其中一只象征了第7章中所记载的邪恶的王。这个异象里展示了更多关于他的事情，他将要攻打耶路撒冷，他将自高自大，并将玷污上帝的圣所。然而最终他将被上帝毁灭，上帝将要建立他的百姓，而属他的国。到第9章，但以理变得十分困惑，尤其是关于这些事情何时会成就，所以他从先知耶利米所写的书卷中寻找线索。书中论到以色列被掳，耶路撒冷荒凉的年数只会持续70年，但对于但以理的年代来说，这70年的期限已经快要到期，因此他恳求上帝赶快成就他的应许。但一位天使飞来指教他说，因为以色列的罪和背叛还在继续，所以他们被掳和被欺压的时间将要延长到耶利米所预见的期限的7倍之久。但以理为此大大忧愁。之后他又看到了最后一个异象，这个异象中依然包含了同样的王国，波斯、希腊和亚历山大大帝，以及后续的一些王，而这些王都引向最终的一位北方的王。北方的王将要入侵耶路撒冷，在上帝的圣殿中设立偶像，并自高自大，自认超过万神之神。然而顷刻之间，这王的国便成为废墟。现今世代中有许多辩论是围绕着这些异象所指的本体。很多人认为这些异象与叙利亚王安条克四世在公元前169年发起的几节耶路撒冷事件存在着明显的联系。他杀害了耶路撒冷城中很多忠于上帝的犹太人，并在圣殿里设立偶像。另一部分人则认为这些异象指向的是罗马帝国，因为他参与了迫害耶稣的事，并在公元70年毁灭了耶路撒冷城和圣殿。还有一些人认为这些异象还未发生，而是要等到耶稣再来时才会成就。而问题在于，这些异象中的表征和数字并不完全契合于上述任何一种说法，但这也表示也许从某种角度来说，这些说法都是正确的。但以理书的写成是为了给上帝在各个时代的子民带来盼望，这在安条克四世的世代是如此，在之后的世代也有同样的果效。这就是为什么耶稣可以引用但以理书中所记载的异象去咨询在耶路撒冷破坏他的犹太领袖。这也是为什么写启示录的约翰可以在启示录中引用但以理的异象，并将之运用于他所处的世代的罗马帝国以及将来所要欺压神的百姓的国家。因此但以理书的重点在于所有世代的读者都能够在这些记载中找到一种模式和一个盼望，这模式便是人和人手所造的国成为兽类，他们崇尚自己的权利，并重新定义善恶，从而背弃上帝。但在这些异象中，但以理同时抓住了一个应许，就是有一天上帝会来审判这兽，他会拯救他所造的世界，他的百姓，他的国将降临在万邦之上。因此对于每个世代，这卷书都讲述了一个关乎盼望的信息，为上帝的子民加添信心。这就是但以理书。